普大帝可以放心了，在这关键时刻，中国为俄罗斯送上一份大礼，载重10吨的大国重器抵达俄罗斯海军，不仅让库兹涅佐夫号航母重振雄风，在未来还会起到决定性的作用。正所谓患难见真情，这让普大帝真正明白谁才是背靠背的好队友。如果大家也支持中俄合作，就请在评论区打上乌拉，让更多人看到这条消息。俄罗斯一直都是军事强国，在国际上也有很高的威望。虽然国内经济不咋地，但在打仗这一块那是谁都不服。哪怕是如日中天的美国，也不敢正面硬刚，只能在背后搞些小动作。在本次的俄乌冲突中，不管是俄罗斯一方单挑整个北约，还是北约合伙单挑俄罗斯都顶住了压力。而大家在网上看到最多的就是双方空军、陆军的碰撞。唯独战斗民族的海军存在感很低，这是怎么回事呢？自苏联解体后，最大的黑海造船厂分给了乌克兰，俄罗斯所前的舰艇维修保养都是在这里进行的。可由于乌克兰的败家操作被美国给忽悠的摸不着北，导致多个工厂无法正常运转，最后全都没落了。而依靠黑海造船厂的俄罗斯海军也从此遇到了危机。由于在俄罗斯境内没有大规模的造船厂，慢慢的俄罗斯海军已经停滞不前了。而库兹涅佐夫号就因为年久失修，在船坞里养老了。而就在前段时间，俄媒体爆出有关消息，中国为俄罗斯建造的10吨级 PD-100 伏船坞抵达了俄罗斯。这对于目前形势困难的俄罗斯无疑是雪中送炭。据媒体公布，这艘船坞总长度350米，宽95.5米，内径宽80米，行深30.5米，同时配备了2台50吨的起重机，最大举力可达10万吨，维修各种舰艇只没一点问题。而俄罗斯海军的独苗航母库兹涅佐夫号大约为6.7吨，可以说这座船坞就是给俄罗斯航母量身定做的。随着这艘浮船坞的交付，库兹涅佐夫号也终于有救了。为什么这么说呢？因为在2016年的时候，俄罗斯派这艘航母出征叙利亚作战，本意就是为了展示自己强大的海军实力。可没曾想糗事发生了，在叙利亚勉强坚持了2个月后，因为缺少保养维护，就出现了很多问题，无奈只能提前撤回国内，开始来一番大修。但俄罗斯没有大型造船厂以及能够维修的船坞，这件事就一再耽搁，索性直接停放到了现在。这艘航母也是够不容易的。2018年间，俄罗斯计划拨款600亿卢布来进行大修，其中重头戏就是切割舰体，拆除原有的蒸汽轮机与锅炉，更换全新的动力系统。然后发生的事大家也都清楚了，舰体切了，锅炉也拆了，结果浮船坞沉没，吊机倒塌，直接将库兹涅佐夫号甲板砸了个大洞。再然后就是发生火灾等一系列倒霉事。作为全球第2军事强国，只有1艘航母就算了，还磕磕绊绊成了个坏家伙，实在是有点说不过去。于是俄罗斯国防部长绍伊古亲自视察航母改进工程，实在是没办法了，就找到了中国帮忙。我国也是很乐意的答应了，这不仅能赚到一笔外快，还能帮到俄罗斯海军。这等好事，我们没有理由拒绝。在国际上能造出如此庞大的浮船坞国家也没几个，我们中国就是其中之一。并且在口碑这方面，我国是非常给力的，物美价廉，找到就是赚到。而我国大型船坞的发展史也曾掀起一番热潮。在1974年，我国成功建造了第1艘黄山号浮船坞，这是一个2.5吨级浮船坞，最大举力1.3万吨，能够抬起2.5到3万吨载重的海轮维修，使得我国拥有了达到国际标准的中大型浮船坞。而到了80、90年代，中国浮船坞更是迎来了巨大的突破，掌握了大型浮船坞水下合拢技术，让我国在大型浮船坞建造技术上走向了成熟。随后，我国先后建造了30万吨级的大连号、20万吨级中海九华山号、中海峨眉山等浮船坞型号，让中国成为世界为数不多能够熟练掌握大型浮船坞技术的国家。现如今，不仅仅是俄罗斯，甚至美国的船工业同样在大量使用中国浮船坞。我国浮船坞的美誉如同其他国之重器一样，正在享誉世界。而我们国产的浮船坞领域还是有很大的进步空间，未来能够拥有更好的浮船坞。
随着俄罗斯从中国订购的10万吨级浮船坞交付，俄罗斯不仅能修复库兹涅佐夫号，未来还能用于对其他大型舰艇船只精细维修。如果俄罗斯想要再建几艘航母的话，没有浮船坞也是不行的。毕竟俄罗斯海军现在实在是让人担忧，停滞不前了这么久，一直在吃老本，唯一一艘航年龄也大了，其他一些军舰还在俄乌冲突中被乌克兰捣毁了几艘，估计现在能拿得出手的就只剩下核潜艇了。另外，俄罗斯不是不想再建造航母，早在10几年前，俄罗斯就曾公布过，打算在20年内打造出6艘航母。现在时间也快到了预定期限，除了库兹涅佐夫号频频出故障，也没有任何新航母的消息。美国就曾旁敲侧击地打听俄罗斯，他们真的有钱来造吗？而俄罗斯国防部长就曾表示，俄罗斯即便没有航母，也从不畏惧任何国家的威胁。的确，这话是有资本说出来的。先不说核力量，就水下那几艘北风之神核潜艇下水一次就够北约颤颤巍巍一段时间了。但是航母的重要性也是不言而喻的，在未来战争中，没有航母就相当于少了一条臂膀，要不然俄罗斯也不会把这艘苏联时期的老将留存至今。好了，以上就是本期视频全部内容，大家有什么想说的，欢迎评论区留言，我们下期视频再见。